上钩哦。逮到了！逮到了！这废物了，还有点重啊！晓不晓得？你把我给我抓起吃头啊？你仔细看一下嘛，那个是火鸡，哪像你养那种鹅嘛？看起是有点不亲和气。我等下来几个朋友，你弄点小菜来吧。要得。好，这行了，等会儿。来喽！来了，开整。这头整不起啊！整个腿腿，哇，太莽死了，这个腿腿。我先带腿儿嘛，那个位置带不动都有点辣。有辣吗？那个味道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甜的嘎，甜的加辣的。我很简单，我觉得抓到人家做火鸡。哟嘿。它就是要饭，它开屏的话，就像孔雀那种感觉，对吧？碰个杯。来，辛苦了。干杯！